吃吃，他在吃东西。当他走路上学时，他在吃东西。他总是在吃。他不吃蔬菜，他不吃水果，他只吃薯片和点心。现在他太胖了，看，他的屋子太小了。他去找老鼠先生，你要做什么呢？我要一个新屋子。好啊，你喜欢椰子屋吗？官员他俩说着，